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好。这个事业啊，真的会让很多人疯狂。我在传销干讲师干了20-30年，哦，已经做传销啊，已经就抓配哪都歪整了。那时候呢，我记得我的介绍人甘龙威甘董事长啊，他来推荐我，打了10几次电话。 我说哇，这位给我介绍传销的室友啊，每次讲我赢啊，已经打了10几通电话，都说我赢了。哎，有一天他来台北，他说：“哎，刘老师，我请你吃个饭，我们聊一聊就好。”哎，他说你有没有空？我说：“哎，今天刚好我没什么事，那我们不妨就见个面好了。”见面了就谈了一半我就听不下去了。我说：“哇，你嘛较拜托诶。” 一项物件讲啊，话术甲简单呢，我听袂落啊，真正听袂落啊。后来他讲了一句话，哎，我突然有兴趣了。他想说，讲了这么多的见证，然后讲了说，这个东西哦，对伤口的愈合很快。哎呦，我听了我就有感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刚好我呢臭嘴感，就是带状疱疹啊。我看了3个多礼拜的医生，怎么看都看不好，吃活性 B2， 吃 B 群啊，怎么都不好。哎。 我想说，哎，他讲说伤口愈合很好，那我想说，哎，不妨试试看。他拿了3包给我，先要开了1包吃下去。哎，我说本来讲说是油啊，我听到油，我说哎呦，立马开白头，那油不是很恶心吗？这个怎么喝啊？对不对？你吃吃看。我一吃，哎呦，跟果汁一样，这不会很难喝啊。我就吃下去。吃完以后呢，我就拿一点沾着这个水饺沾一沾，我就忘记了。过了2个小时。 哎，我说奇怪，怎么我这边感觉干干的啊？哎，一摸，哎呦，居然结疤了！哇，我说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那么厉害？我看了3个礼拜的医生不好，这个才抹不到2个小时就好了。哇，我说哇，这个太神奇了！我就突发奇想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的耳朵里面呢、糜烂，就是又湿又烂。我去看医生已经看了3个多月，怎么看也不好。我心想说，哎呦，这臭脆嘎5毫。 哦，这臭呢，克里马5毫哦，对吧？我就去了这个药房啊，去买的那个棉花棒，我就敢问的哦，加个哪哎，啊加嘛个哪哎，啊，哎，这事情我就忘了以后4天以后我去剪头发，去剃头啊修边，哎那个老讨厌牛啊，就他说哎，刘先生，你今嘛真乖哦，我讲是安怎？你讲我哎，你耳仔内面拢袂湿袂烂呢。 今嘛拢打起来，连耳塞都无法呢。哇，心里震撼。我马上打电话给甘总，我说甘总，你什么时候有闲我请你食饭？哦，奇怪嘞，我请你食饭食，啊你10几摆约你都无来，哇，今嘛讲要请我食饭，你感觉足奇怪。我讲哦，你予我的物件，我感觉足神奇哦。吼，我找你讲话，我要了解恁这产品，就了解以后，我这产品真正了不起。 大家人逐天拢需要的物件，这个时候呢，我突发奇想，因为什么？我有个臭桃，拉力头，你们听得懂吗？哎，臭桃就是讲头壳洗几粒，安尼会像甲看看个破个发炎安尼啦。规年啊，中医也拿药，西医也拿药，怎么吃怎么抹，就是好不了，就是臭桃就对了，两人拢上到袂动。 叫上啊袂困，我想讲臭嘴甲5毫，臭音嘛5毫，啊可能臭头嘛5毫啊，哦，我洗头洗吼，我咧规包啊，当做认丝巾啊，你会甲抹落来吼，啊，佮甲按摩，到这嘛，3礼拜1个月啊，来，你请讲啊，我有臭头无？有臭头无？我臭头，你讲，哇，太神奇！ 那时候我就想说，哦，赶快来就9盒就加入，哇，家庭套餐，咖喱，我马上推荐第1个人哦。他就想出一个问题，对不对？我胸肝卡吼，上肝尿破皮了，这有效无？我讲我唔知影咧，我即嘛拄啊做尔，哦，但是我看伊资料讲抗病毒、抗感染，可能是有效。哦，你试看买，他晚上呢买1盒回去，晚上就吃1包。 吃完以后抹脸，因为这个是最好的保养品。你抹1天你就知道，第2天你一摸，哎呦那拼啊里去，
哦，我刷以后剩的啦，较感冒过来。第二天早起，我是吃素食的，我吃了28年，他是卖素食的。我第二天早上就去吃早点，我还没开口说要点东西哦，他就讲：“哎，刘先生，哦，你这物件袂输敢那莫费哦，我昨来晚呢卡好，挂坏哦，今日完全袂像我啦。你看好不好？好，了不起哦！更神奇的是什么？我的母亲啊，心绞痛，已经发作1个礼拜，发作差不多4次，把我们全家人吓坏。然后去照那个核磁扫描，他想说啊，你妈妈哦，基本上心血管哦，心脏血管有2条堵塞，颈动脉1条堵塞。他说你这个要赶快安排哦，安排要开心导管手术。我想说，我们全家人都吓坏了，想说哇，这个这么严重，没想到这么严重。我就跟我妈妈吃了，吃1包2包，本来都睡不着觉，安全都不会困了。吃3天就跟他说，哦，这个东西不错哦，我现在睡觉睡得很好哦。他说我本来便秘很严重哦，吃什么药，什么益菌、3益菌、4益菌什么，怎么吃都吃不好。现在排泄很好。然后呢，吃了也快完了，他就会打电话给我，老大，剩3包。这意思您听有了哦，剩3包。我说好，我明仔再还上家庭。现在吃了都1个月。现在已经2个礼拜没有发作，现在心导管手术不用去开了，你说神不神奇？太神奇！那我另外一个朋友再讲一个人，他12点左右要我去他家，晚上讲到2点多，他的那个小孩的阿嬷牙齿痛，哇，这扑疼，痛到袂动啊呢，鼻啊头嘛痛，哦，他自己本身也是牙齿痛，牙齿已经在摇了，痛到受不了了。他说：“这个怎么办？这个有效吗？”我说：“你试试看吧，因为它抗发炎，抗疼痛是这个阿司匹林的281倍的效果，但是没有副作用，是天然的，没有副作用。你气看麦呀，马上当场开了，他阿嬷赶的，我讲你这个标是要吞下去哦，你多一下听你赶你多一下，他马上拿那个棉花棒来，平安头就是赶我还掉。那他自己本身也是牙痛啊。”嘛，拎1包哦，我赶的呀。第2天早起就打电话来啊，你这物件真正有够好用呢，你给我上啥呢？3盒来，结果他什么？他的一个上人，那个上人也是很有智慧的一个人，手抖，这样子抖。他这个有效吗？我说有个例子哦，我的推荐人，他曾经推荐一个1贯道的点传师，上香的时候，那时候他们有上香说抖，这个香啊，这怎么插不进炉子啊？怎么抖就插不进去就对了。那我上去当场开一包，来你吃看卖，5号吃看卖多少？20分钟以后上第2轮香，一插就插上去。我说有这个例子，你可以试试看的哈。结果他拿给他上人吃，上人抖。他上人讲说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他一吃就知影，这完全点的，你别惊了。先加了里面5分钟，不抖了。他说这个东西能量很强哦。我感觉到这个一吃下去，那个丹田一股力量就马上就到脑部哦。这个后猛压，很棒。你看看，越来越多这个东西啊，你会感到很神奇，你会经常有一种很 surprise 的感觉。什么样的感觉啊？这嘛5号哦，这嘛5号哦，很意外。但是你感觉到这个东西真是前所未有。